小伙伴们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上一次发的看房视频大家都非常的喜欢，所以今天我再次带大家去看一套非常有意思的房产了。这套房产呢坐落在 Perth 南部，有700多平的地，但它有趣的地方呢是它分成了两套房子，一套房子是主屋呢是一个三层一，然后后面有一个 Granny Flat 奶奶屋是个二层一，然后中介给的指导价目前是50万起。我预计今天看房的人会非常的多，我们话不多说，先过去看一下吧。欢迎回到静的澳洲日记，带你用年轻人视角观看澳洲地产与财富投资。这是外面的这条街道，这是一个客，前面有很多位置，这是一个主房，然后这是 Granny Flat， Granny Flat 从这边进不去，所以必须从这边进去。这是一进门，右手边。这个门感觉开不了，不知道后面是什么，我问一下。这个门应该是可以通向厕所的那个门。我现在进到 Granny Flat 里面来，这是一个铁栅栏，可以进来。前门口有非常多停车子的位置，然后这是一个 tent， 这是已经被分出来的这块区域，就是一块小前院嘛。这里看到目前的租客在里面，所以我不方便说话。A few moments later， 刚才回家花点时间对这个房子做了点简单的尽职调查。首先我来说一下这个房子最基本的情况。这个房子原始建筑呢，可以看到是个三层一，然后它的原房子是1978年建的，房屋呢是一个，后面呢是一个两室一卫的 Granny Flat 奶奶屋，是2015年建的。整个房子的占地是700多平。这个房子它既不在洪水区呢，也不在火灾区，然后房子的上面呢也没有任何的飞机或者航班经过。而且这个房子啊属于一个街的一个尽头的这条街啊，我们说一个 court， 所以交通呢不是非常的拥挤，不是很繁忙，也是非常好的。但是我发现了一个问题，在我做尽职调查的时候，这个房子的这条街的后面这条街啊，有两个房子跟它挨得非常的近呢，这两个房子是政府的房子，也是我们说的 Social House Commission。 这就是目前我尽职调查查出来的东西。我们来先来看一下这个房子的优点吧。其实这个房子最大的优点我们也是有目共睹的，就是一个双重投资的机会。这个房子虽然占地700多平，但是它被分成了两个部分，相当于买下这个房子后呢，
你拥有了这个主屋和这个额外的这个 granny flat 奶奶屋，然后你可以选择在任意一部分居住呢，将另一部分呢可以出租出去，实现这个房产价值的最大化，这样你就拥有了双重投资的机会。然后根据中介以及我身边这个出租经理的估算呢，这个房产的租金回报率啊也是非常的可观的。这个主屋的每周租金呢预计可以达到450左右，而后那个奶奶屋 granny flat 呢租金可以达到350左右这个样子。这么来算的话，你每周的租金至少就可以达到800，租金回报率可以达到6%甚至7%，对于很多投资者而言呢，这是一个相当吸引人的数字。再就是我说了，这个房子的房产它一个灵活性的，也就是我之前所说的，如果你是自住买家，你买下来你可以自由的选择是住在这个主屋或者奶奶屋，并且将另一部分呢出租出去，那么你这个收取的租金呢，你就既可以用来补贴自己的生活家用，也可以用来还款你的贷款。还有一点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房子的整体内部其实状态是非常的好啊，可以看到上个房东应该是刚刚做完翻新的，这个厨房啊、卫生间啊、整个设施啊状态都非常的好，这对于很多投资者啊甚至自住买家来说啊真的非常的吸引人，因为我们不需要大量的去维修改建，我们直接就可以出租或直接住进去，这何乐而不为呢？还有一点就是为什么今天这么多人来看呢，就是因为这个价格目前这个中介给的指导价真的是非常的低，它这个指导价是50万起，这样真的吸引了大量的潜在买家。如果价格真的相对较低，那么这个就意味着它的投资回报率真的是非常的高。当然这个房子肯定也是有一些缺点的，首先我看到这个主屋的地板上面呢，它出现了一些裂痕，我们可能需要额外的这个检查呀，或者我们需要看，因为这个地板原来可能是木地板，这样有可能是有白蚁的风险，所以还是要等 building 的 pass 做完之后才能知道地板材料啊，或者这个房屋的原来的结构，或者是有什么白蚁的问题。再者我们看到这个主屋啊，原来是刚刚翻新过的，我们不确定是什么时候翻新的，也不确定这个翻新会不会只是简单的把这个老问题给覆盖掉，没有直接解决，直接就拿来市场上出售，这样对于你居住啊，或者对于你投资长期的稳定性和质量会构成潜在的风险。当我走到这个 Granny Flat 里面的时候啊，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租客在里面的感觉，我感觉你们的采光不是非常的好，这样也有一点影响居住体验，所以可能需要想办法改善一下这个采光。当然也是最后一点最重要的一点，我们是一定不能忽视这一点的，那就是这个房子的周围有两个这个社会政府出租房，也就是我们说的 State House Commission。 我们都知道在澳洲这些社会出租房都会给那些不管是什么 homeless 或者是 jobless 的人，然后政府就会把这些人安排在这些房子里面住，然后这些人的生活习惯我们也是有目共睹的，所以为了我们自己安全的着想，我们在买房之前一定要关注这个房子周围有没有这种社会政府的租房，也就是我们所说的 public housing， 这一切都是我们需要考虑潜在的安全问题以及隐患。当然总体来说这个房子其实是非常的不错的，但我录完视频之后，我跟中介交谈了之后呢，我也才发现目前这个中介已经收到30多个 offer 了，而且基本上大部分的 offer 都已经过了60万了，甚至有几个出价都已经接近65万了。最重要一点是中介还告诉我，他们会给每一个出价者一个机会继续出价，也就是我们所说的 count offer， 这意味着最终的成交价可能会越来越高，甚至可能会超过65万。其实这是可以理解的，因为你看这样一个租金收益好，整个状态也非常好的这个房子的确很容易提起人们的兴趣，不管你是投资啊还是自住，我们可以看到即使在房屋竞争激烈、成交价不断攀升的情况下呢，这种房产的吸引力在租金回报和房产价值方面真的是显而易见的。但是我认为啊，这个房子真的超过60万的价格，我觉得我们就要进一步的谨慎考虑出价的问题了，特别是考虑这个房子周围的这些潜在的风险呢，以及该区域的房产价值。但是我们也知道如此热门的房产呢，即使你将来出售的时候呢，也会同样面临如此激烈竞争的环境。但是不管怎么样，我们一定要在最终决定之前了解这个房产的价值以及潜在的风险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感谢大家观看本期视频，如果大家对这个房子有什么不一样的看法呢，欢迎在我的评论区留言。当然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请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以获取更多关于澳洲房地产投资以及看房日记的点评，也请不要忘记点赞收藏并分享给你身边需要关注的朋友，我们下期再见。